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11月7日下晡新闻，我是麦尚莹。头起先带大家来关心今仔日的新闻重点。高雄无党籍立委参选人郭培宏的后援会总会长是叫人以1份500块的计数去买郭台铭的林叔叔，检方以违反选罢法成案。交通记点的制度，即马有3项重视，伫黄线也未画好进前，暂时未记点。也毋过有游览车业者认为讲，这对交通无啥帮助。英特尔科技公司主办论坛，执行长季辛格讲 ，AI 人工智慧是趋势，也讲到玻璃基板的技术，甲咱台积电有相比拼的感觉。好，咱要先来关心的是高雄第6选区无党籍的立委参选人郭培宏，伊的后援会总会长，即马是以涉嫌叫2个查甫人以1份500块的计数去甲民众买郭台铭的林叔叔，即马经过检方的侦办，是以违反选罢法来甲成案。也那郭培宏是跳出来批评讲，这就是政治操作。伫竞总成立大会，徛伫咧高雄第6选区无党籍立委参选人郭培宏身躯边的，是高雄前议员，也是郭培宏的后援会圣诞总会长。高雄地检署初六发布，这个会长涉嫌自9月开始，以每份500块的计数，甲民众买郭台铭的总统参选连出书。自上周五起，接续数日发动执行搜索6处地点，除查扣相关证物外，并带回被告及证人共13人到案说明。经检察官复讯并综合卷内事证后，认陈姓被告等3人涉嫌违反总统、副总统选罢法，罪嫌重大。检方认定圣诞会长这个人违法，甲反移申请羁押禁见核准。不过，因为民进党共选区的立委赵天麟进前才互逼出外援对象是中国女性，已经退选，即马改做现任议员黄捷参选，互郭培宏认为这是政治操作，提出开记者会听圣诞会长。搜索了我的后援会总会，那为的是这样，你告诉我，而且我们不是侦查不公开吗？你这些你把他的罪行都讲了，然后你把他关起来，让他没有办法为自己辩护。事实上，就伫郭台铭参选连署要结束之前，各地就小连续逼出买连出书的案件。讲地检署10月底开始加强稽查，这已经是高雄查到的第3件，而且涉案人员真侪拢有党籍，也是参选人身躯边的新北。敏感时机也为各地选情加添变化。记者综合报道。美国总统拜登最近是批准要予台湾8000万的美金的这个军事用资。外国媒体 BBC 是来指出讲，美国是希望讲台湾会当成做一个堡垒，是要来帮助咱台湾提悬咱的陆军，也有炮兵等等的实力。另外也听讲，这个美国的特种部队咧是来台湾要帮助咱的警政单位来进行特勤的训练。中国新冠两化紧张局势，美国继续协助台湾强化自我防卫能力。外国媒体 BBC 用美国咧偷偷武装台湾做专题报告，指出美国总统拜登最近批准提供台湾8000万美金的军事用资，尤其这个预算是美国70年来第一摆用纳税人的钱来军援台湾。不过美国国务院并无证实，亦会乐见台湾跟美国强化军事合作。那我们缺乏了一个比较好的、明确的在紧急沟通跟这个资讯整合的部分。那相信接下来正在处理这些事情。我们希望美国永远不要动用美国人的钱来协助台湾的武力跟军备啊，因为台湾希望的是和平，而不是希望战争。俄乌战争带给台湾重大警示，美国关心国军长期强化海空战力，却无重视地面作战。转向强化保卫台湾，协助提升台湾地面部队、炮兵、步兵的实力。针对陆军装备过时，亲像主战的战车停留在决战水准，部队训练不够。专家表示，延缓 A2T 战车明年会陆续到台湾，对地面作战较薄弱的部分有帮助。我们大炮是不是还是越战时期的大炮，没有办法机动？那你很容易就被锁定摧毁了。中共的火箭炮。中共的空地整体作战直接把你轰掉了，因为你没办法跑啊，是固定阵地啊，炮马上被摧毁。我觉得这都是问题嘛，你先把这些武器装备做更新。
台美强化军事交流，国军不止派人去美国受训，美国高官也到台湾帮助海军陆战队特种部队上课。即马就传出马来台协助训练的美军特种部队陆兵部最近个秘密来台湾，要协助维安执勤，经证实各单位训练反恐政治高官，演练包含战伤救护、关键基础设施防护、小组侦察战术。主要可能就是应对这个特工的反制作战，还有敌军的特种作战，在保护政府机关还有就是重要的关键基础设施的时候，那就是警力可以发挥更好的这个效率。学者分析，陆兵部部队最近这几年协助乌克兰对俄军战力有明显提悬，美军传出至少派出8名以上现役的陆兵部队员来台湾，警方已经准备好训练弹药，落实全时段的训练。记者综合报道。中嘉所谓公司，毋但是有27%的股权伫三立集团，即马阁传出后，李伟来甲亚康讲，中嘉呢其实上大的股东就是丰泰的公益信托，也毋过即个信托即马煞要违背当初5年15亿，要来捐款帮助提悬媒体素质的承诺。李伟呢甚至阁批评讲，这所有的问题拢是 NCC 无甲处理好势，所以质疑这 NCC 敢真正有即个功能呢？针对这项问题，行政院长陈建仁是讲，相信 NCC 的独立性。你说资料10月23号就已经到了嘛？对。现在11月7日嘛？对。那主委院长，我想请教如果在1个礼拜的时间，能不能够给出调查报告？三立集团控制中嘉股权17%的风波继续滚价，李伟区县地要求 NCC 1礼拜内提出调查报告。暗过证据不只是这一件，伊阁指出中嘉大股东丰泰公益信托特别违背前5年15亿的捐钱承诺。这期 NCC 成为主管机关，所无依法调查，要求丰泰履行承诺。NCC 是一个独立的机关他们调查有他们的这个程序。陈建仁出面道讲话，强调相信 NCC 的独立性。不过最近 NCC 一直传出政绩风波，也阁互人质疑无中立，也阁立委表示 NCC 无存在必要，但要想直接来反击。所以我说，难道要回到新闻局时代吗？难道回到戒严时期吗？那现在看绿媒持有系统台27%、30%都可以耶。为什么不把中间的标准拿出来呢？这几年来看到，其实反正 NCC 这个独立机关不独立的这个问题，这才是他这个大家他真正被诟病的部分。李伟强调 ，NCC 是重要独立机关，维护民众有利的权利。不过也表示，这几年 NCC 无做好当初设立的任务目标，独立性被人质疑，要求 NCC 爱检讨。记者综合报道。政治消息，咱要来关心的是，民众党的总统参选人郭文哲，伊是推出生囝相关的政策。伊讲，有心满3个月的人，就会当分无5万块的补助金。也若这个婴仔出世了后，就有10万块通去领。也若民进党的赖清德，伊是来公布竞选总部的架构，由这个姚立明来做主委。互外界讲，这是为着郭文哲调工安排的。少子化已经正做国安危机，民众党总统参选人郭文哲提出少子化的对策，有新满3个月，按算发好用补助金5万块，囡仔出世就随发10万块。另外，嘛要放领代理孕母的规范，甲代理孕母纳入人工生殖法。怀孕满3个月给5万，生出来给10万，然后这个减税，你知道一胎减12万可以到12岁，目前是只有5岁。另外是育儿津贴从5岁延长到12岁。除了提出补助的力度，也要打造友善有囡仔环境，让少年人敢生敢饲。即马大选愈来愈活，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早起公布竞选总部组织架构，核心的成员包括营务主委苏贞昌、国策委员会召集人区议员等等拢在内。特别注意的是，2014年要做郭文哲台北市长竞选总干事的姚立明来做主委，嘛去外界解读做是针对郭文哲。姚老师对我的帮助跟之前对柯文哲的帮助有什么不同？那就是姚老师会帮助我打败柯文哲。我跟柯文哲是媒妁之言，因误会而结合，因了解而分手。这也证明说他是一个能力不错的人嘛，所以各方都会去争取他嘛。他算是英系的，
赖清德会找他当总干事，一定有他政治上的考量啊。迄人外界关注那配合的进度，国民党表示，双方为政策功力做累高，也有后一的政治议案，合作的范围真宽，敢若查总统选举的问题，若是心平气和、顺其自然，都是无期限。双方的合作也是有进度。记者综合报道。受刑人到底敢会当投票咧？顶个月咧，台北的高等行政法院是来做出裁决，讲台北监狱应该着爱来设投票所，互受刑人会当伫监狱内底来投票。即马就连花莲监狱也有一个姓赖的受刑人，伊是提起行政诉讼，法院嘛裁定讲，这花莲监狱应该爱来设投票所。也毋过，花莲县的选委会是表示会依法提出控告。前阵子我们因为一些关系有带律师接见，还有其他同仁去接见他，那他都很期待说在明年的时候可以去投票。协助一名受刑人提起行政诉讼，要求选务机关伫花莲监狱设立投开票所，互坐监的姓赖查甫人会当参与明年总统选举，搁较申请加处分，避免官司定案进程大选已经结束。那法院初六裁定，伫行政诉讼确定进程，花莲监狱应该设投票所，提供这名受刑人行使投票权。台湾法律是没有限制受刑人的投票权，那是现实的原因下面没有设置投票所。往外的话要去做戒护，在目前矫正人员认为有戒护的压力跟人力之下，又很难做进行。裁定核准理由合议中指出，姓赖当事人伫花莲监狱设职已经超过半年，符合选举人资格。佮考虑监狱收容人因为降禁身份剥夺所有权利，那是侵害权益，也损及国际公约精神。过来，这件官司有胜诉的可能，也系机会真大等理由，认定有必要裁定暂时状态，也会当促使国家遵守公正公约义务，对国家形象有正面的意义。我们选举委员会会收到判决书以后，然后依法来提出抗告。整个选举的这个主责还在中选会，那我们都会来密切来配合办理。早伫顶个月，法院就裁定台北监狱一名受刑人会当伫监所来投票。经过选务机关控告了后，最高行政法院已经分案，由原有待评议。那即摆花莲监狱佮裁准，中选会也强调会控告，也毋过包括这两件案件在内，提起这类请求，要求伫监所设立投开票所，行使投票权，全台已经累计11件，受刑人敢会当伫监所来投票，引起关注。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大巨蛋这个月18就要来办测试的比赛，也毋过呢，这民进党的议员金安是跳出来批评讲，前市长霍龙斌也佮有郭文德拢是加这个道生的通道，对80米减做18米，就连即马的市长蒋万安也是无要意，直接核准这个执照，全部拢放外。台北大巨蛋18就会举办测试赛，开放13000人一场。不过，未少议员会勘了后发现未少问题要佮改善。民进党台北市议员初7举行记者会批评，大巨蛋公然违反环评，原本规划要开80公尺宽忠孝东路地下通道，即马只开18公尺宽。若被3任市长连手放水，无顾民众逃生避难规定，绝对会死人的。当时痛批远雄大巨蛋，号称自己依法行政、公开透明的柯文哲，真的公开透明欺骗环评啊！因为地下通廊它的宽度不足，造成了灾情，甚至是民众生命的损失，相关的责任谁要来担？议员指出，无论是2003年台北市政府家己企业规划，或者是2006年甲远雄签订 BOT 的环评报告，拢明白写出通道应该爱有80公尺，作为疏散真正功能。2010年观察报告也讲到，不过即马只有18公尺，远雄是不是因过台北市政府违约呢？远雄它目前已经把那个连通道跟这个就是这个地下通廊已经连接了，所以它目前是没有违反环评法的问题。连接的那个部分，如果要做变更或者是要做调整的话，应该还是会要求要做报备。针对这期环保局回应表示，通报减少并无违约，那议员有疑虑，爱请环境部函实。不过议员也是要求远雄定上观察分析报告，
而且伫审计通过进前全部停止大巨蛋的使用。记者综合报道。伫桃园有民众来检举讲，这个仓库的营建工程无经过市府的审查，嘛无任何的执照，也全安尼甲舞落去，互附近的徛家咧，这壁倒是必须看起来真危险。另外咧，这现场施工的工人嘛，拢全部无做安全的防护，市府除了要求停工，也会照这个职安法来开发。工地当日施工，桃园大园区出现清平仓储营建工程，即马方发现无经过市府建管单位审查，也无建筑执照，而且现场施工人员搁较无职安防护措施，倒伫五站楼管的建牛顶行来行去施工。市府除了下令停工，也以职安法开罚。依建筑法第86条勒令他停工。那如果未来建造执照核准的话，我们会就擅自开工的这一块处以罚款。该工程已违反职业安全卫生法规定，依法可处以新台币3万元以上30万元以下罚款，并予以立即提供处分。建管处表示，经过查证，这个营建基地虽然经过交通局核准兴建交通场站使用，也毋过业者伫建造还未核准的施工，已经要求停工，按照定时处理建造了后才来施工。建造合法进程会就先自建造部分挥发。厝顶更加严重，土骹嘛变的。另外，施工半年来，有居民指控受到工程影响，造成徛家的壁壁损、地板泰路碰起来，互疫情烦恼徛安全。房子都是破裂掉了啦，要怎样是很危险的，不能地震的，地震就倒下去，不知道地震就压死掉了。针对民众反映施工造成林损，建管处回应，伫建造核准了后，会依照民众提出来的损林需求，派第三方专业工会技术到场勘查。若损林确实会列管使用执照合法。记者综合报道。6月底推出的交通记点制度，是互真侪职业驾驶跳出来抗议讲，若准因的驾照去互倒掉咧，就会爱着因来做生理。昨这交通部甲驾驶的工会有3项共识，伫咧黄线临时停车的这个所在，也未画好进前是暂时未记点的。也毋过，即马所有游览车业者认为讲，其实这对台湾的交通无啥帮助。规条车路拢是红线，计程车载客，可能暂时停一个。按过现在上路扣点伤过济，可能会被吊扣驾照2个月。进行驾驶相关工会上街路抗议了后，甲交通部伫7日先达到初步共识，包含道路画设一定比例黄线，画设黄线无完成进前将原实施记点制度，甲检举违规，爱记证有影响行车安全。传出记证需要3分钟的影片，按过交通部长王国材后进。没有这回事哈，台湾基准里面有一条哈，就是如果这个临时停车，如果这个不影响到交通秩序跟车流，是可以先劝导为止。黄线还没有画设完全之前呢，针对这些临停的这些案件，不予以记点。交通部会甲货运业者讨论，而且甲内政部甲警政署这单位确认了后，才会正式对外公告。不过，有游览车业者认为，台湾整体交通环境并无伤过大改变，未来问题依然也真多。初步达成的共识，看起来只是弯边之计，头疼医头，脚疼医脚。大家的不满他只是用缓兵之计在对应而已，并没有真正的有办法去解决他们自己制造的问题。这样很好啊，双方都可以找到平衡点。停车位甲黄线报告不只是职业驾驶才会拄到的问题，交通部释出善意，为加严的限制做出缓冲，原则上性以劝导为主。不过，是毋是有实际解决台湾过路人甲驾驶交通困境，依然是一个问号。记者综合报道。英特尔科技公司伫台北举办论坛，因的执行长季辛格是讲 AI 人工智慧即马就是趋势。虽然是无讲到伊的对手台积电，也毋过伊是有讲到玻璃基板的技术，甲咱台积电有互相比拼甲拼场的感觉。英特尔执行长季辛格7日早起出席科技论坛，演讲进前，伊将日前南华小董事长施宗腾等电子业大头家，显示台湾供应链对英特尔占有重要地位。
基辛格强调，未来人工智慧会无所不在，适经济世代也要到位。不过，上互外界仰慕的是，伊亲身展示业界第一款用伫先进封装的玻璃基板。The next generation of not only what's beyond 18A, but also what's beyond in 3D packaging as well, underway with glass substrates as well. 英特尔推出新一代玻璃做基板的先进封装方案，未来第一段一封装应用到一条的电晶体，按算2026到2030年开始量产，会突破传统基板限制，和半导体封装电晶体数量极限上大化，同时有更较省电加散热的好处。应运用伫高速先进资料中心或者是 GPU 高阶晶片封装。这场论坛除了包含人工智慧、边缘运算到云端，也有新一代系统甲平台这技术。根据华尔街日报指出，英特尔伫美国晶片法案补助得到上济好处，有希望得到数十亿美金的资金，投资生产美国军用甲情报的晶片设施。它又是美国的企业，所以美国的晶片法案的资金补助给 Intel， 这是可以理解。钱大部分给了 Intel， 给台积电跟三星的经费相对就会少很多。投资者也无被爆出晶片设施，显示美国希望降低靠东亚甲台湾进口的晶片。不过，那英特尔得到这么多补助，这也显示台积电或者是其他的公司得到的资金会变少，恐惊也为台积电美国厂未来扩厂的计划投下变数。记者综合报道。台湾这个少子化的现象是，互学校的招生愈来愈困难啊。尤其咧，这大家是普遍拢想要来读高中，所以这10档以来，读高一的学生是减少要20万人，甲高中生减少6万人，相比这前差是超过3倍遐尔济。新北市即马就来举办研讨会，来提供未来技职教育一寡思考。随红高高的学生咧学安怎清洁电器，到时代出来服务。因高高级学生对文书工作者到庙内底记录。新北市教育局门合大大民团甲高级合作，为在地出发，互学生发挥所学到的物件。可以到我们的在地三峡去做一些庙宇的一些祭祀，我想对学生的一些实务经验是非常好的一个体验，让学生就觉得说他所学的是真正能够用，而且可以帮助我们社会，让他自己觉得他有一技之长。今年的工作营对家技术甲生活结合做伙，帮助高级学生提升对读册甲未来的信心。不过，前教育部长杨朝雄去参加技职应属教育未来的国际研讨会，第一时伊就咧怨叹，讲技职教育要是做了无好，无受到重视。这里缺工，那里缺人，技职教育不彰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议题。少子化冲击就校的人数，101到110学年度，高级学生减少要20万人，高中生敢若减少6万人，差超过3倍。杨朝雄指出，欠工的危机会愈来愈严重。我们大概这几年，我们开始导向所谓的这个数位转型，那慢慢把这些人才从所谓的一些基础的操作人员，转型成让它变成是未来是可以一个我们叫数位化或智慧化的一个人才。安怎为学校方甲企业方改善，省官校甲家长团体大约600人，透过论坛甲24个现场实务分享，希望提出对策，避免未来拢找袂到人，企业无人才通用。记者综合报道。亚洲 TCCF 创意内容大会咧是今仔日起稿，这是一场汇集国内外影视甲动画等等产业的一个盛会。这届是规模上大的一届，有上百间国内外的业者拢要来讲合作。咱的文策院是来表示讲，希望会当借着这个机会，互咱台湾有这个内容，互全球拢会当看到咱的文化实力。掌声来开启今年的序幕，对接国际市场，壮大台湾内容。由文化内容促进院主办的 TCCF 创意内容大会自拜日正式起稿。TCCF 汇集侪个国内外影视产业、串流平台和动画、网页、电动等等业者共同来参与盛会。尤其今年立法院通过文创法修法，其中伫免税额政策，就是要鼓励国内外业者投资台湾的内容创作产业。文策院表示，今嘛是投资的上好时机。台湾目前其实是对于内容产业最高度重视的一个时机。那我们期许 TCCF 不但能够成为是一个汇聚亚洲最多人才跟内容的媒合平台，同时我们也觉得
现在是投资台湾最好的时刻。今年的 TCCF 是第4届，也是历来规模上大的一届。全球有539件影视作品的提案报名，更有上100件国内外业者要来谈合作。希望国内有发展性的 IP 会当透过 TCCF 争取到国际投资和合作的机会。尤其台湾有多元文化和民主自由的创作环境，这嘛是咱的优势。The freedom requires strong political, industrial, and commercial commitments, so creative exchanges can happen in a vast market. 台湾具有非常多的特点，它是多元文化，加上民主自由，加上东方与西方的荟萃。那同时在华语文世界里面，台湾是一个最重要的这个入口，也是最具有这个特点的一个地方。所以我觉得，这个 TCCF 是很重要。这届的创意内容大会也设立20本的奖项，总奖金超过500万新台票，要在提案的影视作品当中选出优秀的作品。大会自11月初7办到初10，大家拢会有座谈会和工作坊等等的活动，要让全球看到台湾的创作力量。记者卢尚如、郑俊佑台北报道。国际消息，咱要先来看到2024年美国也要来选总统。上新的民调是咧讲，关键的6个州，这美国总统拜登已经输5个去啊。另外咧，这美国人对拜登遐尼侪回阁要出来参选，是感觉真无放心，也对伊处理经济甲外交等等的表现拢无满意。美国总统拜登要拼连任，即马带拄着大危机。在大选剩1年的时间，《纽约时报》上新的民调显示，6个关键摇摆州当中，内华达、乔治亚、亚利桑那、密西根甲宾州，拜登拢落伫前总统川普4到10个百分点，只有威斯康辛小可领先，而且搁伫误差范围内。And the critical swing states, the 5 or 6 states that are going to really decide the election. Joe Biden has a lot of work to do in terms of gaining the confidence of the voters in those states. And so I'm worried because these are states he has to win, absolutely has to win to win a second term as president. 2010年大选，这6个关键州拢由拜登摕到，暗过民调分析，那即马举行总统大选，川普会摕超过300张选举人票，超过当选看站270张。选民对拜登施政不满，包含处理经济甲外交政策，甲移民这议题表现，也对伊已经80岁未放心。其中30岁以下的年轻族群，拜登只领先1个百分点，多元族群的支持度也消退。暗过川普的选战也有数项问题。Trump has 91 indictments, and recent polling shows that, over 60% of Americans want to have a trial before the election. Whether or not that happens, we don't know. The fundraising for the Republican base has been favorable. The indictments have actually helped President Trump, but again, his favorability has declined because of the indictments. 民调显示，若川普遭到定罪，伊伫一寡摇摆州的支持率会下降差不多6%。不过，川普找来伫纽约出庭，甲法官强调这是政治迫害。法官佫爱川普的律师管区当事人，佫警告这是法庭，毋是选举集会。公视新闻陈伟仁报道。巴勒斯坦表示，以哈烧战以来已经有超过1万人死亡啊！目前呢，以色列军队搁切断加沙北部的通道，互哈马斯挡袂牢，专安尼发动空袭。这场战争恐惊会愈来愈粗残。回应可是会查某囡仔被抱入牢，一群人走去厝顶避难，反倒倒来无命。加沙走廊上大的西法病院厝顶被拍到，太阳能板被毁，因为缺少燃料，病院即马只剩一台发电机通用。伫现场的人讲，这是加沙北部甲即马上猛烈的轰炸之一。以色列表示，一暝之间攻击450个目标，哈马斯真济军事指挥官死亡。בסדר, אנחנו לא תקפנו, למיטב ידיעתי, בלוחות סולאריים בבית החולים שיפה, אבל, אנחנו עוקבים אחרי האופן שבו חמאס עושה שימוש ציני. 以哈冲突已经加速近距离都市作战，根据以色列媒体报道，为了军队会真紧进入加沙区，运用真济年巴勒斯坦武装分子的出名应战，为真大地图网络当中发动攻击，伤亡人数恐惊增加真济。哈马斯控制加沙卫生部门无区分平民的统计之下，表示巴勒斯坦人死亡人数已经超过1万人。哈马斯驻黎巴嫩代表哈姆丹7日宣布，以色列前一天公布的谢赫哈马德病院头前大坑就是通向哈马斯地下通道的入口。يتضح أنبوب التهوية الذي سنعرض صورته
المرجلي بعد قليل أمام كافة المؤسسات الدولية ليعلم العالم ويرى رأي العين。美国白宫国家安全会议发言人科比对死亡超过万人表示无法度证实，不过巴勒斯坦百姓确实几啊千人死亡。白宫表示，总统拜登初六甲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通电话当中，提出因为人道暂时停火必要性，不过无达成共识。公司新闻恩文玲报道。索马利亚的南部最近因为下大雨造大水，有14个人死亡，也阁有超过11万人是有路无厝的。这个所在其实旧年是可欢，也毋过今年煞变做是造大水，佮加上落雨的战争，物件全部拢起价，这食食也无够分。所以专家就来分析讲，其实天灾人祸受害的拢总是这散赤甲弱势的国家。大水提起，积水还未消退，囡仔徛伫卡达乌县的土水当中，唔知要如何是好。索马利亚南部地区最近5天暴雨是落袂山，朱巴河甲谢贝利河水位欠悬，地数造成大水灾。roobkan maanta kula shan waay oo saas noogu do-oohaya lama waayeel ee waa noogu dhimatay allah u nahariiso guryaal badanaa naga baaba'ay cayaalaa hadda naga maqan intay nool yihiin intay dhinteen oo ogeyna ahma ka sheegi lahayna。朱巴兰谢赫贝利甲西南州受大水影响上严重，当局已经宣布这地区进入紧急状态，因为当地去年才发生40年来上严重的酷旱，有43000人死亡，加上俄乌战争粮食价格欠悬，和当地强被摇机失断，这场大水造成10万人死亡，超过11万人有路无厝，全国超过70万人受影响。南部邻国肯亚也出现灾情，红十字会表示，大水冲走数十栋的厝，至少15人死亡，15000多户受影响。There is quite a big irony around people fleeing for the fact that they don't have water, and now fleeing because they have too much water. This cycle of flooding and drought is going to continue, and we're going to see this more and more unless we really do something on a global scale to try to reduce these and try to stay on this Paris 1.5 alignment. 联合国顶个月捌指出，东非19、12月可能落无正常大雨，不过肯亚总统所宣布，无可能出现毁灭性大水。援助机构甲科学家根据气候变迁是加速这场人道主义危机的关键因素之一，只是受影响上深的，却是碳排量上少的一群人。公司新闻陈伟仁报道。印度最近空气品质恶化，这空气污染的程度已经超过世界卫生组织标准的100倍啊！即马因的首都新德里是伫咧宣布这个延长停课了后，后礼拜开始也会进一步来限制车辆的使用。一日透早，新德里市中心能见度真差，边境会当看到人影经过，也是当咧做运动。当局已经宣布小学停课继续延长到初10，佮用新规定13到20将实施车牌号码以单向数，配合日期闪开上路。आनंद विहार क्षेत्र में कल मैं गया था तो बहुत आंखों में वैसा लग रहा था。环境专家表示，车牌号码单向号分流的方式自2016年起实施几啊摆，缓解塞车的效果较好，颠倒减少空污的成效较差。12排定节了后，有了空污会变得更加严重。虽然当局禁令，也毋过民众有缘关系伫街路放炮啊。There is almost a 15 to 20% increase that one is seeing both in the outpatient and in the emergency department. 印度地球科学部初3的数据显示，新德里空气品质指标突破数达700，其实已经超过严重等级的500，也超过世界卫生组织认定的健康标准100倍。学校停课，德里范围需要停止建设时间。根据瑞士的及时动态世界空气品质地图 IQAir， 德里到初6已经连续第3天空气品质列为危险，成做世界上空气污染第2严重的城市，仅次巴基斯坦第2大城拉哈尔。也毋过这2个城市其实拢列为危险的范围。拉哈尔因为作弄的烧稻草、汽车废气排放严重，居民不满数有毒的空气影响健康。新德里的污染声音也类似。Cricket is like a religion for us, so nothing can stop us. I mean, that is why I'm here with a mask on to support the best team. 迄天伫新德里登场的板球世界杯，斯里兰卡孟加拉的比赛如期举行。主办单位伫球员休困室装空气清净机，伫外口使用喷水器减少污染物。前几天因为避免影响健康，也取消训练，花吹暗甲互球员踮伫室内。当局初5也已经为此禁止伫新德里建设时间，限制卡车甲重型车辆进入。公司新闻英文的编译。
在地消息，咱要来看海巡署经过骨力港的这个调查，伫个汤圆的冰镇甲龙潭是掠到做私分的工厂，也发现价值4900万块的私分。先后在桃园市平镇、龙潭等地查获制烟器具1批，卷烟成品4万支，烟丝6.5公吨，所查获私烟共计49万余包，市值约新台币4900余万，一举缉获上中下游撕裂烟品产制链。经过海巡署的调查，汤圆检方是锁定做私分的工厂，这个工厂大多数拢是用做肥料的名义合法来进口薰草，再搁提去做私分，用较俗的价销去卖予别人。自民国81年到今，已经掠到21间做私分的工厂。立委陈椒华今仔日是指控讲新竹科学园区的宝山园区有一个山坪的建案是有违法混括等等的问题，而且呢，因原本是开发的户数是245户，也毋过即马煞增加到413户。全部拢无做环境差异的分析，建商是来回应讲一切拢有照法律咧行，也若新竹县府是回应讲会照程序来办理。为空翕的画面来看，竹科宝山园区一个山坡地有建案持续咧施工。即马即个建案完工，嘛有住户大入来。毋过时代力量立委陈椒华初次指控讲，即个建案涉嫌违法扩建等等的问题。即个地点伫民国81年通过宽平，原地开发的户数是245户，煞增加到413户，超过原地宽平的规模的68%，煞无做勘察。太敏感区或者是比较危险的地方，看到它都已经盖了哈。盖了这些透天厝，立委嘛指控讲，这个建案就伫边坡边啊违法兴建，嘛提醒消费者爱注意权益，要求相关单位都要好好监督。到底是设计是怎么样？那有后续应该怎么处理？我们再研议看看。我们会把这个案子请新竹县政府再做一个确认。针对立委的指控，利用指控的建商负责人，也就是新竹市议员王国宝回应讲，一切开发拢有照法令来行。那因为我们是最后取得了这块土地，那他提到的一些事情都是在80几年的，这个我们就不了解。但是程序上，我们完全是符合政府的规定。立委嘛指记新竹县政府失职，建案违反山坡地保育条例，应该追究建商的责任。嘛涉及消保法，消保官应该介入调查，确保住户的权益。新竹县政府回应讲，相关局处一切依法行政，按程序来办理，请公务处等等的单位来了解，确保安全。记者综合报道。高雄是全台湾卖凉水的店上济的所在，即马为着要来落实减塑胶的政策，所以高雄伫今年7月份开始，饮料店全面拢禁止使用免洗的塑胶杯啊。环保局也派人去稽查，目前还阁有46间是无符合规定的。环保局是呼吁讲，希望讲今年底会当全面来改善。高雄市顶中路规排饮料店，天气正热，民众排队咧买饮料。高雄市拢总2867间饮料店，数量是全台第一。自7月初1开始，高雄市就全面禁用100线塑胶杯啊。目前有将近98店家拢改用纸杯。真侪业者表示讲，虽然纸杯成本较高，不过为着环保，嘛真愿意配合。大概差0.4到0.5左右而已，其实没有差很多，但还是比较环保。2867间饮料店，有98%店面已经使用替代材质的饮料杯啊，剩2%46间，年底进前会当完成改善。记者是坐到菜市啊，大部分店家拢使用纸杯，干那一寡传统无店面摊贩才使用塑胶杯啊。其实为塑胶杯啊换做纸杯，民众是无啥感觉，认为方便就好。毋过摕环保杯啊买饮料，阁会当减5块，对民众来讲，较会当增加因使用环保杯啊意愿。跟纸杯，我觉得那个其实也就是一个使用习惯的改变，因为如果说店家全部都提供纸杯的话，我有东西用，我就都没差。因为现在大家也会拿环保杯，就是去，然后也有捡。环保局为7月开始稽查，目前还阁有46间店家无符合规定，已经开劝导单，要求限期改善。环保局表示，禁用100线的塑胶杯啊，今年底会当全面改善，按算逐年会当减少149万公斤粪扫量，加3072公吨碳排放量。记者钟义辉、邱昭勇高雄报道。
家己早环保杯除了会当省5块，即马环境部也来要求连锁的餐厅甲超商的业者嘛爱响应来做伙用环保杯。环保团体绿色和平是讲，台湾一当是用40亿的免洗的饮料杯，若准讲会当全部拢来换做环保的杯啊，对咱的环境有正大的帮助。比较一届性饮料杯使用循环杯会当重复使用，互认为较环保。环保团体绿色和平收集台北、东京、香港、釜山等亚洲城市循环杯使用现况，甲伊甲一届性饮料杯进行4名周期评估，结果发现，当年使用18.7万次循环杯台北，属于轻度使用，有缘会当减少碳排放、水资源浪费和 PM2.5形成。若讲全台湾年使用40亿个一届性饮料杯全部改成循环杯，环境效益明显。我们可以省下34.4万桶的石油消耗，减少225座奥运游泳池水资源的消耗，也可以减少24万辆机车行走1年所造成的碳排放。绿色和平指出，建置循环杯系统当然嘛，阁会当做规模化的改善，包括哩物流运送、改用电动运区，阁清洗使用环境友善的清洁剂。提升用水用电效率等等，拢会当降低环境冲击。清洗业者表示，确实伫这方面是正大的功夫。我们把这个水资源算是利用到非常的淋漓尽致。在刚开始的浸泡，我们会加入自动的一个回水一个装置，所以说它可以减少这些洗剂跟这些水的一些使用。绿色和平表示，使用循环杯对环境有正面效益的研究结果，伫亚洲的4个城市是同款的。嘛强调一届性塑胶杯伫生产的阶段对环境冲击大，使用了后等调该进行焚烧、掩埋或者是回收，对环境拢是负担。所以上好的解方就是为源头减量。记者林俊伟、王兴中台北报道。云林县对1805年开始执行畜牧业废水回收的措施，目前全云林县已经有700多个畜牧场来参加。这个废水回收搁提起引残，是会当减少化学肥料，也减少对环境的负担。也若即马对着环境部的政策，若准饲超过20只猪，也是40只牛，这个业者伫114年12月27进前，就爱来申请畜牧业废水回收，若无就会开罚。今日饲猪场过去的排水孔，现在已经拢无咧使用。中枢饲猪900只廖先生就讲，现在拢将畜牧废水集中发酵，搁送到家己的农场来浇灌，毋若省下化肥料，嘛对环境减少负担。我看走就好，对咱水有营养，啊，搁对土地有好哩，好处理。因生肥啊，这若要留甘蔗甲这牧草。然后，阮算讲，是讲你看家己安尼肥，阮无卖啦，阮无卖哦，所以怎啊用？早一只用安尼啦。啊，云林县环保局表示，为了减少河川的污染，云林县有105年开始推动早早早育再利用，目前已经有744场畜牧场参加，浇灌农场面积1684公顷，会当减少畜牧废水278万吨。希望未加入的业者赶紧申请。环保政策在水务法在规定114年的12月27日，必须这些20头以上的那个猪，然后40头以上的牛的部分，就是必须要申请资源化5%以上。如果没有在这个期限前来做这些肥分使用的时候，我就会依照水务法来做一个开罚。环保局就讲，原来因为是饲猪大关，超过1200场畜牧场，环保局嘛第一在乡镇以上成立交关车队，真侪农作物生长拢真好，呼吁业者赶紧来做畜牧废水的资源化，避免无第一期限来申請，被开罚1.600万罚款。去中央为你报道。中兴大学开发一套智慧农业前瞻预警的平台，是以 AI 的人工智慧去演算辨别农作物的状况，由这个平台来提供农民种植的建议，除了会当减少浪费资源，也通让这农作物会当得到上妥当的照顾。
一包一包的精品米全部拢是用 AI 科技修成的成果。中英大学团队用 AI 技术来种植，开发出智慧农业有机平台。这套系统是以人工智慧演算法来分辨农产的生理特征，分析生长的状况。在10秒至15秒之内，可以提供农民相关的建议，调整种植的方式，提升整体栽种品质。我们只需要手机的 RGB 影像就能够反映出作物的生理，就有点像例如说中医的望闻问切，你在防范于未来。学者指出，过去农民拢是靠经验来决定因田甲种植的时机，不过受到气候变迁影响，靠经验已经未准。这个 AI 平台原理是用影像去取代高端的机器，农民只要用手机来翕相，就能收到系统上好的栽培建议，操作较简单，农民嘛较愿意使用。对于那个农民在精准的判断里面，还有真的是省工，对他们的效益之后得到的时候，事实上他们更愿意去使用这个系统。中兴大学表示，若透过这个平台，引产可以当省2成水，也就是讲全台湾每一个引产用水，会当对目前的62亿吨减少12亿吨，会当省1.65亿个电池，减少3.15万吨的碳排放。未来打算会对目前6公顷的实验农地，渐渐扩展到1400公頃用来使用。记者综合报道。全台湾无到过出事的婴仔比率，即马已经超过10%。要照顾这款早产儿，这所费可能是一般囡仔的4倍以上。今仔日真侪立委甲早产儿的基金会就来开记者会，支持照护津贴的制度，让这个囡仔拢会当健康大汉。你看着他，你真的不晓得这个孩子到底能不能留下来。那他就被送进保温箱了。送进保温箱以后，是全身插满了管子。立法委员苏卡辉讲到，家己的第二胎是一个27礼拜就出世的早产儿，心情也是有淡薄激动。7立委参早产儿基金会举办记者会，指出台湾的早产儿比例一直在提悬，呼吁大家要关注早产儿的议题。早产儿的出生比例却是不降反升，在这10年当中有微幅上升的趋势。像2021年的时候，比例大约是10.61，等于每10个新生儿当中就有1个以上是早产儿。立委指出，早产儿凭一般满月才出世的囡仔，需要更加侪资源照护，包括营养的补充品、自费的药物、用品等等，开销拢比一般的囡仔悬真济。立委认为，政府若互这个家庭更加侪津贴补助，就通互新手爸母加生更加迟。一个早产儿就像刚刚说的，平均扣除健保已经支付的，平均都要10几万以上。早产儿是足月额的4倍以上。虽然现在在出院之后可以跟各县市政府申请这个补助，但是都是要在出院之后拿到单继续申请。那等到出院才给他，其实他们很多人口袋并不是那么宽松。守护早产儿，支持早产儿养育照护津贴。这立委甲民间团体徛做伙发出口号，支持早产儿伫出世的时，就通有津贴减轻家庭负担。11月17世界早产儿日也要到，早产儿基金会推动线顶的联署计划，望大众斗阵支持早产儿津贴政策。记者郭文水台北报道。用时性看诊，即马相关的规范上紧伫后礼拜就会来公告，预计伫明年4月就会当实施。也毋过一寡基层的医师咧，煞来烦恼大病院设备有较好，所以可能会来烧抢病人，违反着分级医疗的精神。即马卫福部长的即个试睡员就来强调讲，慢性病若准用时性来看诊，必须爱伫有即项健保计划的诊所，若无就爱自费。为要互偏乡离岛地区民众更加方便去看医生，卫福部按算11月中公告通信诊疗治疗办法，适用对象包含安宁末期的病人、矫正机关的受用人、行动不方病人、长照甲慢性病人等，未能因透过时性看医生，至少有700万人受益。不过，基层诊所医师认为，时性诊疗应该是特殊情形，不应该是常态。医师也是亲身看病人，才能做出正确诊断。视讯看诊有很多病历记载及资料保全的问题存在，因此视讯检查不能当作一种例行公事，否则很容易造成误诊。
另外，基层医需要烦恼大型病医可能用高端的设备抢病人，民众也可能大病或者是小病，拢去大病院来实行，违反分级医疗精神。卫福部长许瑞元强调，通信诊疗必须是原本健保计划之下的诊所，那病人依然选择大病院都要自费。比方说你是行动不便啦等等这样子哈，那是在这一个健保的这个相关的计划里面的话，那是由健保会支付给这些医疗院所。许瑞元强调，健保署协助基层诊所进行设备升级，将诊所医疗资讯系统分段化。另外，未来药品物流配送也已经在讨论，因为牵涉认定药所要如何配送，需要实际操作才会知影。希望明年4月就应开始。记者综合报道。文化消息，咱要来看，伫嘉义的阮剧团是配合嘉义市的文化局举办无语的计划，透过故事工作坊，唔那甲民众用演的方式来讲故事，佮甲民众来看台文字，互台语会当加入咱的生活。有时阵会变做一只鸟。甲好古堡的故事做改编，民众伫台顶用演的方式来讲故事。阮剧团配合嘉义市政府的母语活动，若有工作坊，甲民众安怎演，结合 Podcast 的广播放送，搁去公园内底讲故事，互大家听，互台语的学习会当更较丰富。只要你演了欢喜，只要你会当引起人注意，互台语这个文化有兴趣，互囡仔对台语有兴趣，会当做一个好的传承。这个内容其实是阮剧团咧甲文化局计划真丰富，嘛希望会使台语会使推广到咱的一般的生活内底，会使大家自然来讲台语。参加工作坊的学员就讲，有时阵讲故事，囡仔无一定会听。伫工作坊学一寡表演的方式，会当省囡仔注意。嘉义市母语文化教育协会嘛讲，无压力的学习气氛，对囡仔学母语效果会更较好。伫咧表达的方式，对囡仔讲故事的时阵，对家己的囡仔讲故事的时阵，变做伊听踏起来，故事会更较趣味。食暗顿，咱会当来用半点钟的时间，咱来去讲台语。不管你咧讲碗、讲猪、讲汤匙啊，逐工都拢去讲，讲底饭、讲啥，讲这是啥物菜。这就是咱属于咱生活化的一部分。我感觉你若安尼，你连续1个月会当安尼讲，对着台语的帮助会当真好。阮剧团指出，语言是生活的一部分，学习母语嘛要有趣味，才有法度互囡仔愿意开喙来讲。透过工作坊学习，教家长安怎甲故事讲互精彩，嘛互台语的教育会当更较多元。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今仔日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咱的北部、东北部也有东部，这天气是凉凉冷冷的。台湾东部地区是有短暂阵雨，也若过到了后，中南部的山区嘛是同款有短暂阵雨的情形。下晡晡天气如何？天气报你知，带大家做伙来了解。北部地区23到26度。中部地区23到31度，南部地区是26到31度，南部地区是23到28度，外岛地区21到27度。也有未来3天的气象。以上就是这则台语新闻，感谢你的收看。明仔载同一时间，咱再会。Thank you.